Hello，大家好啊！真是春风得意，又遇寒雪呀。一位自称为这个梦想家的加密货币交易员呢，称的这个 Silvergate 银行呢，将会在未来一周内倒闭啊。这位自称为梦想家的交易员呢，声称呢，他已经买入了这个 Silvergate 的银行的空头头寸啊，预测的该银行将会在未来一周内破产啊。Silvergate 的银行是一家专注于这个数字货币的银行啊，在加密货币市场呢拥有相当高的这个声誉。然而呢，自从比特币价格暴跌以来，加密货币市场一直处于这个低迷的状态啊，这也导致了一些交易员对该银行的前景产生了质疑。目前的这个数字货币服务提供商的 Silvergate 呢是银行呢是这个加密货币市场中比较知名的银行之一啊。它为一些主要的加密货币交易所呢提供的服务。如果呢该银行倒闭可能会对整个加密市场产生负面影响，尤其是对那些依赖其服务的交易所，可能会导致交易所在资金清算方面出现问题，造成这个交易延迟或者无法完成。目前的这个 Silvergate 的银行呢合作的加密企业包括Bitstamp 还有宽贝斯还有Jamie 还有 Cake 等等知名的交易所以及这个 PGPi 还有 BlockFi 还有Circle 等等加密金融服务公司。当然 BlockFi 呢已经听说是已经申请破产了，这个就不说了啊。那么此外的话呢，一些新兴的加密企业的和初创公司呢，也在与这个 Silvergate 银行合作。比如说呢，这个币安的BUSD 稳定币发行商Paxos 还有这个 Skyra，还有这个 Surfax 等等这些企业在与 Silvergate 银行合作呢，主要是利用其这个数字货币服务平台呢 SEN 提供的快速资金结算和这个存款服务提高了交易效率和这个客户的满意度也就这个银行是为这个交易所呢，还有这些加密企业提供这个存款的以帮助他们的在这个市场当中呢，可以提高他们的一个资金的一个支付效率。如果说存在传统银行呢，可能没那么快，可能它的这个周转效率比较慢一般的情况下可能要个3、4天国外的话可能周期比较长，国内的话我们相对可能会快那么一点点吧，但是总的来说都是比较麻烦的如果说呢，这个 Silvergate 银行破产的话呢，将会对整个的一个加密行业的，对这个数字货币的服务商还有这个加密企业以及整个的加密市场产生非常大的负面影响其中包括 Coinbase Coinbase 等等在内的全球比较知名的交易平台呢，也可能被牵涉其中我们知道呢，在上一期的在2022年的Luna 崩盘之后呢，我们有知道很多的交易所呢受到牵连非常大的很多的交易所呢因此破产了甚至可能跟着这个 Luna 崩盘之后呢没多久就告别了这个市场了。那之后的话呢，这个 FTX 呢也因为这个 Luna 事件呢导致很多的资金的亏空。那最后呢挪用了这个大量的用户的资金去做质押或者这个收益。那当然因为这个整个市场呢一直萎靡不振那么他没有那么多钱去弥补这个亏空，所以 FTX 也倒闭了。那如果这次这个 Silvergate 也破产的话可能这个很多的交易所，比如说科伦贝斯这个是已经上市的这个交易所Bitstamp 还有这个Gemini 还有这个 Cariky 等等这些知名的交易所呢，可能都会受到影响，甚至有的可能会直接面临破产如果这些大型的破产呢，那其负面的影响不亚于第二个 Luna 崩盘带的这个负面的影响。可能会引起很多的一些传统的这个加密机构还有投资机构可能也会面临破产。那可能会再次让这个传统金融机构呢再次对这个新型的领域再次敬而远之资金可能再一次的会远离这个市场那么由此之后呢，市场会再次的进入一种枯竭的状态，那么一轮新的下跌将无法避免了比特币呢可能会直接的会再次跌破这个$20,000都有可能的所以正如我们之前的几期节目当中所讲的，今年呢依然是一个非常不确定的年。
所以说呢，大家呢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一看。那么对此呢，你怎么看呢？对于这个事件欢迎在评论区交流。那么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还没关注红哥的可以加个关注，点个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